对于韩国前总统朴槿惠的案件审理，现在也终于开始有点尘埃落定的感觉了。这个结果或许是对无论是韩国法院亦或者韩国检方甚至韩国民众来说都是一个不错的结果。当然这样的一个结果对于文在寅来说无异于是当头棒喝。至于原因则十分简单，首先自从迈入今年四月份以来，韩国检方在面对朴槿惠案件的时候已经明显放松了很多，相反是将更多的精力放在了韩国前总统李明博的身上。而面对你这样的情况，无非就是告诫文在寅他们已经放弃了对朴槿惠案件的审理，下面就看文在寅自己怎么解决了。并且根据消息人士透露着，现如今韩国法院也开始暂缓了对朴槿惠案件的审理，而韩国检方目前甚至开始对韩国总统文在寅的执政团队进行了反贪污调查。看样子韩国检方终于知道谁才是韩国真正的祸害了，而文在寅又该做何选择呢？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